全国高中以及特教学校校长会议在苗栗县登场，今年以让教育走向世界为主题，由教育部长潘文忠亲自主持。苗栗县长庄东景除了欢迎各校校长，也介绍苗栗的观光特色，邀约大家有机会再度来访苗栗。全国高中特教学校校长会议在苗栗农工登场，苗栗县长庄东景欢迎之余，也介绍县内观光。其实教育他们是专家了哈，我来这边只是简单介绍一下苗栗，也希望说这些校长回去以后，将来有机会可以带着他的家人啊、小朋友啊到苗栗来做旅游观光，真的很棒哦。像这种会议，在苗栗开，当然会提高我们苗栗的能见度。尤其现在我们正在推广我们的这个观光，我想这个对观光是会有所注意，也有很大的帮助。来自北部、东部等县市校长共聚北区场次，展开为期两天的会议。今年以让教育走向世界为主轴，透过重大政策说明、分组专题研讨、学校经验分享等提案讨论。教育除了要接轨国际，如何引导学生处理情绪也是重点。我们对于学生有关在情绪心理方面的这方面的一些专题哈，也希望能够学生在面对课业生活各方面的压力，也能够透过社会情绪学习的这样的一个指导希望孩子在学习升学包含家庭相关的这些议题之下，也都能够有一个很好的心理健康的维持。迎接新学期到来，校长们齐聚凝聚办学共识，也提供校长们最新的教育政策方向。